去上海呢3個禮拜，有冇掛住我啊？有。其實你有冇去到上海啊？拍拖結婚再生個寶貝，應該要這般。瞬間這心已經走到後半。世間各位也祝我趕快找到另一半，引起我思索怎算另一半。再者，單身怎麼竟是異類？單身怎麼假設沒趣？現實就算一加一雙一對也不錯，我找人生那樂趣，前方怎開展我也允許。何謂是完整？我即使渺小也願請，我不想按坊間的情，苦追有成，讓我得5個，亦有一半未覺醒。餘生我想可以平和而天清，擁抱我的不確定。緣分就如風，我很相信當我完整，總可吸引更健康愛情。讓我喜愛我，別當戀人是救兵，今生卻因不算太過完美，便期待有驚喜，帶着元氣，成長危機，悉心去做你，不急於找愛情，想先修好我習性，懂接納便完整，我總可找到最相稱，喜歡單身旅程，細看風景。